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TVBS 国际 Plus 谈全球，我是节目主持人易欢。我们今天呢，先邀请到跟我们一起对谈的记者是子欣。易欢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今天要跟子欣呢一起来谈论到的话题，还是先从这个乌俄战争来看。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俄罗斯的佣兵部队瓦格纳集团啊，其实大家都知道，他们先前曾经到这个监狱去招募人犯到前线去作战。那当初因为这样，所以就引起了不少大家的讨论嘛。那在今年二月的时候，其实他们已经停止在监狱征召囚犯前往乌克兰了。不过最近又传出一个新的消息，说这个瓦格纳集团他们跟他们有关的这个 Telegram 的频道，他们发出了一个公告，说如果你要申请加入瓦格纳的话，不需要检附医生开立的这个精神证明哦，也就是指称说，其实你在精神病院接受治疗的人，也可能可以去这个前线作战。那真的是这样吗？就有外媒的记者啊，他们就打了这个招募专线上的电话，他们假装成志愿者，说自己心智衰弱，正在接受这个精神方面相关的治疗，没有想到这个瓦格纳的招聘者就跟他们说，哎。如果你评估你自己的状况可以的话，我们会等你。这个言下之意不是拒绝他，意思就是说，你要是觉得你 OK， 那你就可以过来，你就可以就是加入我们的佣兵部队这样子。也因为这样，所以让大家觉得说，是不是瓦格纳这样子，这个又从不去监狱招募人犯，但是你用这样的方式招募人，招募这个新的这些人来参加到前线作战，是不是不太好呢？但是这个瓦格纳集团他们之后有在这个他们的社群上面有做出一个回应，他们说其实他们会降低这个招募对象的要求呢，主要是要消除一些官僚的作风哦。但是其实大家可以了解到说，先前瓦格纳到这些监狱去招募人犯啊，还有一些他们自己佣兵部队，其实总共有超过50,000名的这个他们的佣兵了。但是在这个战争的过程中，其实已经损害到超过30,000人了，所以他们现在整个部队的人数是相对较少的啦，也难怪说他们可能想要再从其他地方找一些新的人来过来作战这样子。是，好，那我们现在看刚刚看到这个是发生在这个乌克兰战场上的事情嘛，我们来看一下，除了这乌克兰战场以外，其实这个战场以外也是这个冲突不断。现在看到我们这个就是连接俄罗斯还有德国的这个北溪天然气管线，最近呢又引发讨论，那是为什么呢？其实就是因为这个北溪1号跟北溪2号的管线，其实在去年的八九月的时候都前后发生爆炸。但是当时其实事发最初的时候，大家都把这个矛头指向俄罗斯，觉得说，你是不是俄罗斯想要试图把这个能源来武器化，让这个施压欧洲地区不要再继续军援这个乌克兰？但是呢，当时俄罗斯是一直否认嘛。结果最近这个《纽约时报》它是引述了美国官员最新的情报，显示出，其实这个幕后黑手好像是一些亲乌克兰的组织，而且德国的媒体啊，这个《时代周报》它也指出说，这个涉嫌犯案的人好像是一个6个人的小组，那这些人当时呢是先在波兰租船之后呢再进行这个攻击，虽然说现在是不知道到底是谁指使的，但是好像是怀疑说这个幕后主使者可能是想要借此嫁祸给乌克兰啊。对，但是对于相关的说法，当然俄罗斯也是秉持了一个不以为然的态度。对，像这个驻美的俄罗斯外交官他就指出说，其实我们啊对于你们美国情报部门的这些公正性是毫无信任可言啊，尤其你们用这种匿名的透露，不过是想要试图去误导调查，把这些这个矛头再指向这个转移到其他人的身上。再加上这个克里姆林宫的发言人佩斯科夫，他也指出说，我们俄罗斯到现在都还不被允许参与这个调查北溪管线，他觉得说这个北溪管线的相关调查应该要更加透明一点，让所有能够揭露真相的方面都可以来进行参与，不是只有你们这些西方啊或者是乌克兰的相关组织相关单位可以参加。那对于这些好像亲乌克兰组织来进行攻击的人又是怎么样的？那这个乌克兰总统的高级顾问波多利亚格他也提出说，其实乌克兰政府绝对是没有参与就是相关的攻击啦，那基辅当局对于一切的活动我们都是不知情的，所以跟我们真的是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就对了。对，好，我们接下来看到的就是乌克兰啊，最近跟这个俄罗斯的战况还是很相当的激烈。那最近这个巴赫姆特地区，他们呢就是传出说，俄罗斯的佣兵集团瓦格纳部队，他们自称已经完全拿下这个巴赫姆特的东边，并且持续往西边进攻。但是乌克兰他们也没有退让，据传说他们最近已经开始挖这一个壕沟，要来准备作为退守的新防线。乌克兰米8发射热诱饵弹，躲避飞弹追踪。
刚轰炸完俄军，两架直升机回营，还得低空飞行，乌东决战随时都得小心头定。General Staff in Ukraine says there were more than 140 attacks from Russia in a 24-hour period. 一天上百轮攻击，乌克兰拿德国 PZH 2000自走炮回敬。Три снаряда стреляются за 10 секунд. Three shells are fired in 10 seconds. At the moment they all hit the target, I'm already gone. 还有乌克兰士兵拍影片日记，告诉大家巴赫姆特还没陷落。Звідчі скажіть, він спробував знищити два мости. Натомість ми все рівно отримуємо все, що нам необхідне. Місто стоїть, бо Бахмут – це Україна. Було, є і буде. Далі на зв'язку.但俄军声称有最新进展。Подразделение ЧВК Вагнер заняли всю восточную часть Бахмута。根据瓦格纳说法，他们在巴赫姆特北、东南三个方向各部署至少一个营级战术群，已经完全掌握巴赫姆特河以东，正在继续往西打。因此，战场也越来越靠近巴赫姆特西边15公里的查西夫雅尔。Зараз хлопці вже стають до бою, тому що почалась контрбатарейна боротьба. Окупанти насипають у бік часового яру, тож треба швидесенько дати. 乌克兰记者直击查西夫雅尔，支援火力。За Бахмут вправо туда. Ви в небезпеці, думаю, ми б там уже не стояли. Виїзди є, проїзди є. 虽然俄罗斯步兵还没攻进查西夫雅尔，但这里已经战云密布。乌克兰坦克出现在街头，还有挖土机忙进忙出，似乎想预备好乌军一旦后撤的新防线壕沟。当地居民大包小包赶紧逃难。Уезжаем, сидели до последнего, и хотели сидеть. Ну, куда уже сидеть? Уже соседки на квартиру разгромлены.但现阶段，俄军还得先越过巴赫姆特，打疲乌军。Bakhmut has become important because Russia has made it important, Christine. For nearly 8 months now, the Kremlin has yet to claim a single victory on the ground, and it is on the brink of doing that in Bakhmut. 巴赫姆特战略地位到底重不重要 ？The only real importance of Bakhmut is that it is connected to a highway, MO3, which leads to Slavyansk, and from there all the way to Kharkiv.乌克兰从政府到士兵不断强调巴赫姆特不是关键枢纽，俄罗斯则完全相反，把这座城市当作战争转捩点。Этот город является важным узлом обороны украинских войск на Донбассе. Взять его под контроль позволит проводить дальнейшие наступательные действия вглубь обороны ВСУ.或许因为俄军够重视巴赫姆特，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才会下令增兵防守，不让俄罗斯有任何提振士气的理由。Why have you decided not to withdraw from Bakhmut? Розуміємо, чого. We understand what Russia wants to achieve there. Russia needs at least some victory, a small victory, even by ruining everything in Bakhmut. 而前线一边激战，俄乌周二又进行大规模换酒。За все, все, Россия. Слава Богу. Слава Богу.90位俄军士兵换130乌克兰战俘。这批获释战俘包括当初防守马里乌波尔和苏勒达尔的士兵，拿着手机，神情激动，告诉亲人终于回家了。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刚才是讲到这个俄罗斯跟欧洲方面的这个冲突嘛，但是我们其实前一阵子也都听到美国还一直单方面在强调说，哎，中国大陆好像是想要军援俄军的事情，但是中国大陆是一直否认，而且最近又传出说，这个他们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毛宁啊，是在8号当天证实说，中方要透过这个 IAEA， 就是国际原子能机构呢，来捐款20万欧元给乌克兰进行，就协助他们的这个核安全还有核安保技术项目的这个。的这个行动，那他们就讲说，哎，其实我们这个支援行动啊，就是想要以
实际的作为来支持相关机构加强乌克兰核设施的安全。其实中国大陆他在过去几个月以来都是一直在强调说，我们都是希望可以以一个就是政治方面的手段来让这个乌克兰的冲突可以稍微缓解一点，不要只透过这个武力啊。那他也不断在批评说，你美国你西方就是一直在军援乌克兰，才会导致这个冲突一直没办法缓解嘛。那中国大陆也表示说，我们会继续跟这个国际社会一起推动建立一个公平的合作共赢的国际核安全体系，而且也会继续怎么样呢？就是要劝和促谈，支持以政治的手段来解决乌克兰的危机。好，我们接下来看到呢，就是这个抖音 TikTok 了。为什么抖音 TikTok 我们要谈到这个呢？主要就是这个美国参院情报委员会，他们其实先前有针对这个全球威胁举行这个听证会。那除了这个美国国家情报总监海恩斯，他有说了一些说这个中国大陆主席习近平啊，他最近似乎对这个中国经济发展跟科技的创新走向有些担心。除了这个之外，他们听证会中 FBI 的局长也有指出说，其实中国如果入侵台湾的话 ，TikTok 抖音将会是北京有力的影响工具。TikTok 到台湾，从间谍气球到新冠源头，美国和中国几乎在所有议题上看法不同。而中国挑战是美国国会两党都关切、都认为是重要的议题。美国参院情报委员会的全球威胁听证会，五位情报首长全部列席。听证会上不断被提到的就是中国。In brief, the CCP represents both the leading and most consequential threat to U.S. national security and leadership globally, and its intelligence-specific ambitions and capabilities make it for us our most serious and consequential intelligence rival. 美国联邦调查局局长雷伊表示，中共可以用 TikTok 控制用户，控制有 TikTok 的装置软体，而 TikTok 也是可以影响美国民众认知的有力工具。像是中共对台动武，美国该不该介入 ？Let's say China wants to invade Taiwan to make sure that Americans are seeing videos arguing why Taiwan belongs to China and why the U.S. should not intervene.Yes, something that's very sacred in our country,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private sector and the public sector, that's a line that is non-existent in the way the CCP operates. Data is the coin of the realm. Those who have the best information, have the power. And this is a tool that is ultimately within the control of the Chinese government. And it, to me, it screams out with national security concerns. 美国情报单位提交的2023年度情报报告指出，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会试图施压台湾走向统一，同时削弱美国的影响力，分化美国和盟友的关系。而一旦北京取得对台湾的控制权，将造成全球半导体供应链中断。尽管北京对外公开且直接的批评美国，但在符合中国利益时，又会寻求降低和美国的紧张。TVBS 新闻黄松浦、倪家辉，美国华府报道。好，那我们刚才也已经看这个乌俄战争，那也看了这个台海的事情，那我们现在也看到，也是这个世界上现在一个非常潜在的这个危机冲突点，就是我们东北亚地区。那看到北韩其实在从去年开始就一直不断在试射飞弹嘛，所以说这个其实这个紧张局势也让邻近的日本跟韩国都非常的紧张，对，所以他们也决定好像有意想要 放下这过去一些历史的恩怨情仇啦，决定要开始进行合作。那我们其实可以看到这个最大的一个机会呢，其实就是这个南韩外交部他们在8号的时候正式宣布说，我们决定要把之前这个最高法院判决说要让日本企业来缴交这个在二战时期抢征那个时候朝鲜一些非法劳工的进行赔偿的这个情形啊，改为变成是由南韩企业来募款，那再透过这个基金会来代替日本企业来进行赔偿，就等于是帮日本企业进行一个解套嘛。对，那其实尹锡悦他之所以会有这样子的想法，就是因为他之前就非常多频繁的在强调说，这个朝鲜啊，或者是印太地区的议题上面，美日韩三方一定要互相的合作。所以说他现在虽然说被大家骂，被有些人骂说，你这样就是丧权辱国，但是他还是坚持说，他上任之后的首要目标就是要改善在文在寅政府期间降至冰点这个日韩关系。所以他也已经就确定说，大概会定在这个3月16号。跟3月17号的时候出访日本，那跟日本首相岸田文雄来进行一个面对面的会谈，但这已经是这个时隔5年再一次有这个南韩的总统出访日本。对，可是尹锡悦他这一次要出访日本，其实也是算是为了他这个出访4月出访美国行之前一个铺陈啦，一定要先跟这个日本
两个人讲好之后再到美国去拜会他这个老大哥拜登嘛，那其实他这个四月份也是确定要出访到美国跟拜登见面，进行一个正式的这个国事访问，那也会庆祝这个美韩同盟七十年。好，那为什么这个南韩会想要积极来修补跟日本之间的关系？其实一部分的原因啊，就是因为说他们有这个中国大陆这个潜在的威胁，共同的敌人就对了。那其实先前这个南韩政府他们还曾经透露说，要加快参与美日印澳四方的安全会谈。那对此，当然中国大陆的外交部他们也相当不满啊，他们还曾经说过说，哎，国家间不应该搞这种封闭排他的小圈子。南韩宣布要加入美国、日本、印度、澳洲的四方安全对话。南韩总统尹锡悦还将到美国进行国事访问，并在三月举行日韩首脑会谈。북한의점진하는핵미사일위협속에올봄한미일삼국의양자삼자정상회담이연쇄적으로이루어질가능성이큽니다우선강제징용배상해법을내놓은정부는한일정상회담준비에들어갔습니다外媒认为，四方安全对话的存在就是为了取代大陆在印太地区的位置。对此，大陆外交部表示，国家间不应该搞封闭排他的小圈子。我们也希望呢，有关国家能够多做有利于地区国家的安全互信、有利于地区和平稳定的事情。希望有关国家不要这个挑动对立，不要搞封闭排他的这种小圈子。不止东北亚对大陆有防御，大陆40艘的海警船在南海派格阿萨岛附近驻扎。该岛是菲律宾在南海控制的最大且最具战略意义的前哨基地，引发关注。In the case of President Rodrigo Duterte, the Philippine Coast Guard was widely utilized for appeasement strategy towards China. President Duterte learned from his predecessor that he could utilize the Philippine Coast Guard.Without negatively affecting his closer ties with Beijing. 另外，国际间最关心的台海问题，对于四月蔡总统过境美国，大陆外交部对此表达严重关切，并对美国提出了严正交涉，要求美方做出澄清。中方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美台官方往来，坚决反对台独分裂分子头目以任何名义、任何理由窜美，坚决反对美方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同台独分裂分子进行任何形式的接触。大陆学者李一虎表示，大陆对于统一没有所谓的时间表，除非台独触犯了反分裂国家法。李一虎也呼吁美国不要过多的干涉，不要在台海问题上犯历史错误。TVBS 新闻，萧映强、陈向如综合报道。好，我们接下来一样是要从 Google Trends 来带大家看世界。首先，我们先来看到的是美国热搜关键字，我们请子欣帮我们说一下。好，美国热搜关键字啊，其实就是一个这个美式足球联盟 NFL 这个辛辛那提孟加拉虎队的球星米克森。但是他这次登上这个热搜话题的这个原因，其实并不是因为他在场上的表现，反而是因为他在美国这个住家附近啊，在7号当天晚上呢是发生了一起枪击案，而且这起事件还造成一位这个未成年人受伤送医哦。虽然说警方是没有透露说，这起事件当时是跟他到底有没有直接的关系，不过有目击者。就指出说，当天晚上就有看到警方去敲他的家的大门啊，要求他出来一下，说明就对了。对对对对，还有进去他的住家进行搜索。不过这个事后，这个警察是没有逮捕任何人，那也是没有直接的表示说，米克森到底有没有直接涉案？对，可是这起事件就是会引发大家关注的另一个原因，是因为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涉入这个跟枪支有关了。对，没错，因为大概在一个多月以前啦，米克森才因为曾经拿这个枪威胁。一名妇女被起诉，虽然说对方后来是有撤告，但是还是引发不小的关注。再加上他其实早在2014年的时候就曾经有过这个施暴的前科。哦，原来。对，而且那个时候还因为这个前科啊，导致说有不少球团虽然说是非常看好他的实力，但是因此对他的人品有一点怀疑，所以就想说也不一定想要笼络他。对，在选秀的时候就确实是因此就决定放弃这个球星。好，我们接下来看到的是英国的热搜关键字是 The Bitch。 为什么会这个成为英国热搜关键字呢？主要就是因为说，其实最近英国媒体有报道啊，最近这个接下来要进入夏天了嘛，那气温是越来越高，那很多人就会喜欢去这个海边玩嘛。那海边玩的话，一些水上活动跟游泳的话，其实最近就开始出现说，其实英国在这近三年内，他们的这个溺水身亡人数是逐渐攀升的。根据这个英国媒体他们的统计显示说，在2019年的时候，大概是有233起
起，那在2020年则是到了254起，结果到2021年的时候就有到277起。其实这个增加的幅度是虽然是蛮缓慢的在增加，但是也是在持续增加的嘛，所以这个状况就让大家有点担心，为什么溺水身亡的人数会越来越多？所以这个英国水利公司他们最近就宣布，他们说要赞助这个国内赖德救生员学校的海上安全计划。那他说这计划大概在6月开始。那这个计划大概是怎么样子的内容呢？他是说，其实这个计划他们会教导怀特岛当地的小朋友说，要怎么样认识这个海滩，那同时你在海边遇到危险的时候要怎么样去处理，还有就是如果遇上冷休克的状况的时候要怎么样去应对就对了。那这个赖德救生员学校负责人他们就觉得说，其实怀特岛啊，他们其实这个岛是周边全部都是海的，所以其实很多人不止小朋友，蛮多成年人他们也是都会去海边戏水，从事这些水上活动。那他说，但是整座岛只有2个救生员而已，其实真的是相当不足的，对，所以他们就说，那接下来希望可以透过这个支援的计划，让孩子们就是从小就可以亲近大海，那了解说这个海边的状况大概是怎么样子。他说这其实啊，比你在课堂上学那些纸本跟书本上的那些教育都是更有帮助的，也因此成为英国的热搜关键字。好，接下来日本的部分就是这个日本男演员菅田将晖，他在8号的时候啊，是跟着他这个太太小松菜奈，我们的娜娜酱，对，一起到这个巴黎参加这个香奈儿的时装秀。那当时因为这个小松菜奈他是这个香奈儿的品牌大使嘛，所以到现场其实也是遇到非常多的熟人，那他也是很热烈、很热情的就跟大家说，哎，这个在一起温安啦，这是我先生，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下说他们目前这样新婚幸福美满。对，那让大家比较惊喜。是因为 这一次是他们就是从2021年11月宣布结婚之后，两个人第一次在这个公开场合一起露面，所以让粉丝都是蛮惊喜，就哇，两个人竟然就是一起现身了，同框就对了，对。所以成为了大家的讨论的焦点，这样子。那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韩国，南韩的热搜关键字是金赛纶，他同样是跟演艺圈相关的话题哦。他其实是南韩的这个演艺女星，那他过去其实是童星出身的，因为跟这个元彬一起演了电影之后，还被这个南韩的国民称为三大国民童星演员之一。但是看起来好像前途片看好嘛，因为你童星就从小就这么受大家关注，接下来也可能演戏会演得不错，就没有想。想到他在去年5月的时候，他竟然酒驾。那他当时候酒驾了之后，他在这个首尔青潭洞附近啊，他撞毁变电箱、行道树跟一些人行道旁边的护栏，还一度造成现场大概停电超过3个小时左右的时间。所以当时候这件事情其实蛮引起大家社会、南韩的这个社会讨论跟关注，觉得说，哎，你金赛纶怎么会酒驾？而且他酒驾撞毁了这些东西之后，他还照逃。那他之后被这个警方逮捕了之后啊，这个金赛纶他还对警方来说，他要用这个抽血来检测他的酒测值。那当时因为这样，所以其实就让不少南韩国民更反感，他们就认为金赛纶这种举动啊，其实是想要，是不是想要来规避这个刑责，或者不是想要拖延时间，所以导致他这个形象大大的受挫。那结果之后他这个酒驾被验出来，这个酒精浓度其实已经超过这个吊销驾照的标准了，所以他之后就被起诉了。那最近这个月8号的时候，首尔中央地方法院他们开庭，那金赛纶也首度出面，就像这个照片上拍到，他其实就相当的朴素，你还戴着口罩，所以其实一般人蛮难想象到说她其实是一个女明星的。那她当时候检方开庭的时候，她向金赛纶求处2000万韩币的罚款，那这个金额大概是台币51万左右。那金赛纶她当时就有透过她的律师来表示说，她因为这次酒驾把钱都赔光，她生活真的很困难。那她说她现在就是靠打工来过活，那也对着镜头跟大家道歉，说真的很抱歉，她之后不会再发生这样的状况了，他会反省。那你这样听，你会觉得说，哎，对他好像蛮，就是你会对他觉得，哎，好像有增加一点点好感吗？会觉得好像是有点同情，但又觉得你身为公众人物，怎么可以就是大踩这个酒驾的红线？对，所以其实确实不太妥当。对，所以其实南韩国民他们的反应大概也跟子欣差不多，他们就觉得不太能接受，即使他这样道歉了，那他还是认为说你其实还是没有悔意的，也因此因为这样开庭也再度登上了热搜关键字。
好，接下来看到香港的部分，香港部分这个其实算是最近一个新兴的打卡景点啊，叫做葵涌村垃圾房。那这个地方呢，其实是因为香港有一位清洁人员叫华哥，他从3年前开始呢，他就发现说，怎么在这个垃圾场里面，很常看到一些被丢弃的画作啊，或是一些摆设的时钟，所以他就慢慢开始收集这些画作，然后把它挂在这个垃圾场里面的白墙上面。所以久而久之，现场其实就变得有点像是一个这个小型的艺术廊画廊。对，所以那个时候，对，但是因为这个华哥他就说，他其实最初的这个想法是希望说，可以把这个地方变成，可以美化一下自己的工作环境啊，那你可以让同事可以欣赏一下这些被丢弃的画作。但结果就是被一个那个民众啊路过之后发现，这个地方好神奇哦，对啊，就拍下来上传到网络上，结果就一次引发，对，就爆红，然后引发了非常多的人到现场去抢着打卡拍照，而且最多一次还卡了20-30个人，大排长龙就对了。对，但是因为就是我们说人红是非多，这个景点红了，争议也跟着来了。就有民众发现说，奇怪，这个现场怎么最近去看，发现这个画都被撤下来了？那他们就去问华哥说，是发生什么事？那个华哥他就表示说，其实是因为他收到这个香港政府的这个房屋署的通知啊，要求他把这些画作都撤下来。那民众就攻击啦，就开始不高兴，就觉得说，这又不是什么敏感话题，你这个房屋署你怎么这么不通人情啊？这个大题小做。结果才事隔一天，这个华哥他又马上改口说，没有啦，其实这个房屋署并没有跟我说，就是叫我把这个画撤下来，是因为真的太多人来打卡了，有点困扰，对，有点困扰，所以我编了一个善意的谎言。但其实这些画作都是被收到这个储藏室，他未来会等到这个可能风潮比较退去之后再把它拿出来。对，但虽然说是这个善意的谎言，但是也让这个房屋署莫名其妙背了一个锅。对啊，怎么我什么都没有说，为什么要说是我？没错。好，我们接下来看到的是台湾的热搜关键字是 FED， 也就是美国联准会。那美国联准会其实为什么会登上热搜关键字，主要还是跟最近讨论到的通膨话题有关系哦。其实他们这个为了抑制通膨，美国联准会的主席鲍尔他在这个月8号的时候，在这个参议院听证会的时候，他提到了，他说终端利率可能比预期高，那他近期的这个经济数据也可能会比预期强，所以他认为我们有正当的理由来加快升息的脚步。那他说，其实以目前这个全球经济状况来看的话，其实并没有经济紧缩过头。但是因为鲍尔他说了这一番话之后，隔天这个美股惨跌一片，真的是直接腿软了，对，超惨。那结果美国联准会大家就觉得说，美国联准会为什么要就是动作频频呢？其实美国联准会他们先前已经连续4度升息3码，那在去年底的时候又升息2码，那今年2月其实有放慢到1码而已。但是因为鲍尔他最近又这样讲了嘛，那大家就会推估说，会不会有可能3月又会来升息了？那对此，这个华盛顿的经济学家他就有分析，他说其实鲍尔的意思啊，就是说3月他大概要再升2码。他说那他会讲得这么硬，但是会不会有可能不要升这么多呢？这个经济学家他认为说，除非接下来有新的数据可以说服鲍尔，他可能才不会走的，就是可能不会再继续这样升息了。但是目前看来应该不太可能就对了。是，鲍尔也是这几年就是因为这个情势影响，渐渐的是由鸽转鹰派非常的明显啦。对，没错。好，接下来我们最后一个来看到我们的这个新加坡的热搜关键字，大家应该也觉得蛮耳熟的，就是叫李显阳。那李显阳这个名字大家可能觉得好像有点似曾相识，李显龙。对，他其实就是新加坡现任总理李显龙的弟弟李显阳。那最近为什么会突然又被大家拿出来讨论呢？其实就是因为他在7号当天在脸书上发了一篇好长好长的文。那他在文章里面其实就主要就是攻击他的哥哥李显龙，那就在攻击他说，李显龙他其实就是违背了这个他们的爸爸李光耀生前最后的遗愿。因为李光耀他其实在遗嘱上面好像是有提到说，他希望把他的这个故居啊，可以在他死掉之后呢，把他拆除，不要变成这个新加坡人民好像一个朝圣啊，或者是纪念他的地方，他觉得没有必要。但是李显龙他最后还是决定要保留这个李光耀的故居，那是让这个李显阳还有他的姐姐李伟玲都非常的不满，认为说你怎么可以违背我们爸爸最后的遗愿呢？但是李显阳他就是反击，认为说反过来质疑这个
这个李光耀最后的遗属啊，因为是由这个李显阳跟他的老他跟他的太太一起去看着这个李光耀签署的，所以他就怀疑说，哎，你这个遗属的真实性跟有效性是不是有问题？而且这个新加坡法院啊，其实在2020年的时候也正式做出裁决，是真的裁决说这个李显阳跟他的太太呢误导李光耀签署这个最后的遗愿。是，对。但是这个判决在过后呢，这个李显阳夫妻俩就突然的离开了新加坡，而且这几年时机点有点敏感。对，而且这几年都是一直在海外生活啦。那李显阳他其实也就在文里面提到说，我其实非常的伤心，因为我为了我就是完成我对我父亲李光耀的承诺挺身而出，但是我现在却被我的国家当成是一个逃犯在处理。那他也讲到说，哎，如果我跟我姐姐李伟玲一直按照这个李显荣的说法改变这个历史，那说不定我们现在还是可以在这个新加坡过着这个很舒服很和平的生活，但是我就是为了要遵从我爸爸的遗愿，所以我挺身出来冒着这些风险。对，那其实他会突然这样讲，其实也是因为有消息传出说他好像有意想要就是回新加坡来竞选这个总统的职位。难怪。但是现在就问题就是卡在，因为他之前被法院裁决说有曾经在这个司法程序当中说谎，所以确实还是有可能会影响到他回来新加坡来竞选总统的这个资格。好，我们看完这个 Google Trends 的这些热搜话题之后，我们带大家来看到这个国际间最近发生什么事呢？我们接下来要请子欣帮我们看到的是印尼这边，是不是？印尼最近出了一些什么样的问题呢？对，这个印尼的巴布亚省啊，其实他们一直以来都想要争取独立，这个争取独立已经吵了60几年了。对，但是为什么近期会突然被大家拿出来讨论呢？我们其实先给大家一个小小的地理知识，这个印尼的巴布亚省啊，就是在我们看旁边这两块的地方，在最边边这个小块地方就是西巴布亚省，那中间这个有插旗子的地方就是叫做巴布亚省。那为什么最近会突然又被大家讨论呢？其实就是因为他们最近前一阵子竟然是绑架了一名纽西兰籍的机师。对，那这件事情是发生在今年的2月7号。那当时呢，这名纽西兰的机师梅尔滕斯，他当时是开着一架小型的飞机，载着5名乘客到这个巴布亚的偏远地带之后，没想到一落地就被当地的这个西巴布亚民族解放军给掳走。但是呢，因为飞机上这个5名乘客刚好都是巴布亚当地的原住民，所以当场就被放走。释放，就是他个人比较倒霉一点，变成唯一一个肉票啦。那这个事发之后呢，这个西巴布亚民族解放军其实也就公布了照片还有影片。那这个影片里面呢，这个梅尔滕斯他就对着镜头说，哎，这些为了巴布亚独立而战的巴布亚军队俘虏我，那他们的要求就是要求印尼军队撤回印尼，要不然呢，我就会终身都被扣留在这里。也太惨了。对，他也是很无助啦。而且其实纽西兰当局对于这件事的其实态度是比较消极一点，对不对？对，那我们看一下印尼方是怎么说呢？这个印尼的政治、法律还有安全事务统筹部长马福，他就提到说，其实你用任何理由要绑架平民作为人质，都是不可以接受的，一定会想办法去说服这些人来说服他们放人。不过呢，他也提到这个梅尔滕斯的安全虽然是优先考量，但是他也不排除会采取其他的方法。他这个想法好像是也没有很积极的想要去救这个机师。对，而且这个其他方法会是怎么样的可能？会不会是比较激烈的手段？对，激烈武力手段其实真的是不无可能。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看到这个马夫啊，他其实在2021年的时候就曾经宣布说要把这个东部巴布亚省的分离主义分子认定为是恐怖分子，所以他就说这，如果我们把你这个贴上这个标签啊，主要是要针对这些推动分离行动的少数巴布亚人，而且只要我们政府认为你是犯下大规模暴力的任何巴布亚组织或者是人民，就可能被贴上这个恐怖分子的标签。对，那其实就是批评人士就提到说，你这样子，你这个印尼政府啊，把他们贴上这个标签之后，安全部队就可以在这个本来就已经很动荡的巴布亚省展开更严厉的暴力还有侵犯人权的行动。其实相对来说，就是会让当地的情势更加的不稳定。对。那我们来看，其实这个地方，其实巴布亚这个地区在过去几年以来复杂吗？真的是命运多舛。我们先看到它从这个一战之后就被3个不同的欧洲国家殖民，被这个岛被切割成3块。我们先看到这个东半部的部分，它当时呢是被这个英国还有德国占领。那后来在二战之后，因为德国是战败国嘛，所以原本德国占领的那一块地方就被这个联合国要求说，好吧，那你先暂时麻烦这个澳洲托管一下。那在1975年的时候呢，因为后来澳洲也决定说，好，那我们就跟英国把这两个不同的殖民地合并在一起。
那在1975年的时候是正式从澳洲脱离独立，变成我们现在知道的这个巴布亚纽几内亚。那另外一个西半部地区呢是由荷兰占领、虽然说是只有一个国家占领，但是那个地方反而是现在问题最大的地方。那在1961年的时候呢，他们当地人是突然的非常自己就宣布说，好，那我们要独立，变成这个西巴布亚共和国。哎，结果没想到隔年就被这个苏联的共产党支持的这个印尼军队入侵啊，而且当时就导致现场是造成非常多的死伤。那后来联合国是宣布说，好吧，不然我就让你印尼先暂管一下好了。那最后是在这个1969年的时候呢，才正式举办独立公投，那把这个西半部的地区正式并入印尼，那分割成两个行政单位，就变成现在的这个巴布亚省还有西巴布亚省。但是这个60几年以来，大家对于这个公投的结果都还是有点质疑，不满意就对了。对，就觉得说，哎，我觉得你这个还是有受到这个印尼政府的操控啊。当时实际上真的可以投票、真的有话语权的这个巴布亚人，其实没有这么的多，所以对于这个结果是非常的怀疑。其实就有点像我们现在就是前一阵子这个乌克兰今天办的那个入俄公投嘛，其实也是让大家都非常的质疑到底这个正确性是什么。但是其实虽然说这个西巴布亚地区最后是并入了印尼，但是当地人好像还是没有那种回到家的那种归属感，他们就还是不想要。对，因为像其实在2019年的时候，当地就爆发一个非常严重的冲突，那原因就是在于说这个印尼的警察涉嫌以这个种族歧视的字眼来羞辱巴布亚的学生。当时就是有印尼警察叫他们的学生称他们是猴子，其实就是非常不尊重人 的这个讲法。那也因此就是引爆当地非常严重的警民暴力冲突啊，那至少有45个人被逮捕。可是其实一直以来，这个印尼政府对巴布亚地区的一些他们想要民族自觉、想要独立的这些活动，都是以一个非常相对来说铁腕的手段来进行镇压。对，从这个1962年以来啊，已经有50万人在西巴布亚地区被这个印尼的军警杀害。那其实最大的因素就是因为现场当地的这个种族分歧问题啊，还有经济发展不平均，都是很大的因素啦。因为其实像这个在西巴布亚地区，他们前一阵子这个解除殖民的过程是非常的不顺，对，所以说当地的这个经济活动也相对来说比较单一。你要去跟这个其他的像这些爪哇或者是苏门答腊省比起来，你当然你的这个社会发展啊、居民的生活素质，或甚至是当地占的这个全国总 GDP 都没有办法跟那些大地方来相比，所以他们民众也觉得说，哎，我们好像相对来说获得的这个待遇是比较不公平，而且他们觉得他们自己是相对弱势了，对，而且就觉得好像一直被歧视，那种相对剥夺感是特别的重。好，那我们今天也请来这个淡江大学全球政治经济系的何景荣助理教授来帮我们讲解一下，到底这个印尼的巴布亚省想要独立的原因，还有他们最后是不是真的有可能来模仿这个东帝汶模式来进行独立呢？我觉得最重要的原因就是种族还有种族议题上的一个根本性的不同。因为印尼跟其他的东南亚的岛国，包括马来西亚、菲律宾一样，都是南岛民族，但是呢巴布亚是美拉尼西亚人，就是我们所说的看到皮肤比较黑、比较类似非洲人外形长相的美拉尼西亚，跟斐济反而比较在人种上接近，这是第一点。那包括第二个，生活习惯差了非常多，包括印尼大部分是穆斯林然后当然穆斯林都不吃猪肉，但是巴布亚大多是基督徒，而且他们习惯以猪只的数量家里养多少猪来决定你够不够富有。一方面来说还是蛮原始的一个部落社会，另外一方面那个观念跟一般主流的印尼人大不相同啊。那第三个原因当然是历史层面的原因啊。因为当年印尼独立的时候，他的口号、他的主张是所有曾经是荷兰人在亚洲的领土全部独立成新的印度尼西亚共和国。那巴布亚的位置就很尴尬啦，因为巴布亚是个世界第二大岛，它的东边是原来是澳洲在管辖，后来独立成巴布亚新几内亚嘛，但是西边这个印尼所控制的巴布亚省原本已经在1961年宣布独立，但是后来印尼的国父苏卡诺觉得这个也是荷兰当初统治的东印度群岛的一部分，所以应该也是印尼的国土。坦白讲我觉得不高啦真的不高。那首先就是巴布亚岛虽然是整个全世界最大的第二大的岛屿，那
西巴布亚部分，就印尼管辖部分，人口哦这么大的岛只有500万人。更何况近几年印尼政府一直从人口最多的爪哇岛到移入大量的移民，所以巴布亚的这个部落民族这个美拉尼西亚人比例的确是在下降。如果我们比较西巴布亚的独立运动跟当初东帝汶，在于那个媒体经营的形象还有整个国际上的诉求，西巴布亚这个独立运动他们做得非常差。我坦白讲，他们今天首先西巴布亚的独立运动意思只是说，我们要解放西巴布亚，但是解放之后到底是直接独立成一个国家，还是跟东边的巴布亚、新几内亚合并成一个国家，他们到现在还没有讲清楚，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相对于当年东帝汶独立，他们的国父古斯毛算是很成功的在国际上奔走，给国际上的形象也算是非常的成功。那反观西巴布亚，其实他们所从事的这个所谓的独立运动很多是零星的游击队活动，而且他们有一个问题就是他们时常像上次在1996年也是绑架外国西方国家的观光客还有记者，像这次是又绑架了纽西兰的飞行员嘛，机师机长用绑架外国人西方国家的这些民众的方式来威胁印尼政府要求独立所以你说那种西方国家还有所谓的先进国家什么看，当然没有这么喜欢西巴布亚的独立运动，甚至跟印尼政府一样认为他们就是恐怖组织跟流氓组织。好，我们看完印尼的话题之后，我们接下来看到的是日本了。那为什么日本这次是我们谈论的话题呢？主要还是跟这个通膨有关系。但是先前大家都知道说通膨啊，其实让大家真的是生活过得不是特别好，会觉得好像钱是不是特别难用，那很多企业甚至开始裁员。但没有想到日本有一些企业竟然反其道而行，开始加薪。你是不是觉得很诱人？对，就是我们大家应该都非常有感，要对着镜头讲的话，对，没有错。好，我们接下来看到的是说，日本是哪些企业开始这么大幅度的加薪呢？就是大家所熟知的 Uniqlo 他们的母公司 Faster Retailing 就是迅销，他们在今年1月11号开始，他们说要对这个包含总部和门市在内大概8400名的员工来实施不同程度的加薪。那他说最多的话年薪可以提高40%，其实蛮多的。好，我们其实从这个门市员工来看，他们原本的年薪大概是25.5万日元，那调完之后大概是有到30万日元这么多，那换成台币大约是6.7万。那门市主管的话原本是差不多29万日元，那调完变39万日元，那大概也是台币8.7万左右。那除了这些正职员工之外啊，其实兼职人员他们也是有调薪的。那这个迅销他们也表示说，预计因为这样的调薪会增加这个日本国内的人工费用，增加大概15%了。那大家就很好奇说，为什么迅销在这个通膨的时候这样大动作帮大家调薪跟加薪呢？那对此，这个迅销的会长兼社长刘景正他就有说了，他说其实可以希望统一公司内部到这个全球的薪资水平哦。那他说借此啊，可以透过这样在日本国内薪资调高到国际水平之后，也可以调派国内跟海外的员工。那另外他也希望可以实施这个实力主义。那什么是实力主义呢？大家就会知道说，原来实力主义就是说代表你不管你的年龄也不管你的性别，只要你付出就是会给你相同的回报。我觉得其实这个真的是一个蛮重要的点，因为很多人可能都会觉得说，你在这间公司待越久是不是领的薪水就越高，然后就是像大家所说的那些在公司等着退休的人，大家一些年轻人可能就会相对比较不满，觉得说，你为什么可以做领高薪嘛，对不对？是。那因为他们实行这个实力主义之后，也是希望可以鼓励一些这个年轻人留下来工作。那其实日本企业他们除了这个迅销之外，他们想要透过调薪来提高国内的薪资水平，一部分的原因就是因为说，其实日本的平均薪资啊，跟这个其他在全球上比起来，其实是相对较低的。就连这个管理阶层啊，跟这个美国还有中国来比较的话，其实也都是比较低的那根据这个东京商工研究报告指出，在2021年的时候，日本3213
三间这个上市的企业，他们平均员工的年薪大概是605万的日元，那大概是台币136万左右。那之中只有110间的企业，他们的平均年员工的年薪有到900万的日元，大概是这个台币202万。所以其实这次迅销这样子加薪啊，也是说是从日本在1997年他们这个进入严重通膨紧缩跟这个失落30年以来是最大幅度的加薪，所以其实对这个日本当地的民众，不是这个迅销公司的人，他们也是蛮有感的。那即使这样子，其实在这个 OECD 他们看来啊，还是觉得日本他们这个加薪的状况其实也没有特别的好哦，因为他们的统计数据是说，其实在1991年的时候，日本他们的这个平均年薪大概是3.7万美元，那在2021年的时候，他们也是只有这个3.97万美元，这个增幅其实不多。他说这个增幅大概只有5%左右，跟同期的这个法国啊，还有德国，他们是34%，哎，差太多了吧？这个差距是非常大的，所以他就日本的很多学者就觉得说，欸，其实这样子一部分原因是因为这个通膨，然后企业不想加薪嘛，一部分也是因为说其实他们日本国内一些企业文化还有这个低生产力也都是相关联的，还有一部分就是老龄化，所以他们就觉得说，欸，日本他们面临到这样的问题，其实接下来要怎么样，除了加薪之外要怎么样去做处理呢，也是他们接下来要讨论的一个重点。那我们刚刚提到了除了迅销之外还有哪一间日本企业也在加薪呢，就是任天堂。任天堂大家会觉得说，欸，任天堂是不是也很赚钱，因为先前即使通膨但是疫情大家在家是不是都打游戏买游戏，而且再加上他们又新推那个 PS5 嘛，对，所以大家会觉得说，欸，任天堂是不是真的最近他们的这个薪资还不错，因为他们的收入还不错嘛，但其实并没有。但是他们日本这个任天堂他们也在这个今年的时候宣布说全体员工要加薪这个 10%， 他们的目的就是为了要因应通膨还有这个物价上涨的问题哦。那他们还说到说，其实在这个4月之后就职的应届毕业生，他们起薪也会帮你调高哦。他们说原本大概是这个23.3万日元增加到25.6万日元，等于说你这个应届毕业生一入行就有台币大概58,500元的这个薪水，蛮高的吧？非常的羡慕。对，非常高，哎，欸，真的是蛮高的。虽然日本的物价可能比我们再稍高一点啦，但是我觉得一个刚毕业的学生有这样子的薪资，其实是相对不错的。那我们刚刚提到说，其实任天堂他们其实是并没有赚钱的，为什么呢？他们去年就是有公布了这个第三季的财报，显示说在这个 Q3 的时候，他们整体营业额和同期相比是下降了 1.9%， 那这个营业利润跟同期相比也是下降了 13.1% 哦，所以其实是整个都是在下滑的，而且是他们是去年是7年以来首次下滑，就这么多的，所以其实并没有大家想象的这么有赚钱的。但是即使这样，还是任天堂还是帮大家加薪了嘛，所以就让日本的一些国人也开始觉得说，哎，任天堂是不是幸福企业？是不是真的做得很不错，有替员工着想，非常顾及这个员工的情绪啦。对，但是其实有一些网友他还是持不同意见，因为他们会觉得说这个通膨持续在发生嘛，那物价持续飞涨，这个加薪的速度真的有办法比得上这些通膨的速度吗？其实大家都是觉得抱着未知数啦，接下来是怎么样子就走一步算一步了。但是我觉得除了日本之外，台湾大家也要多关注一下，就是我们通膨不是只有日本在通膨，大家都通膨嘛，那台湾的企业有没有想到这样像日本的企业这样子来替员工们的福利多多着想，物价飞涨，也希望我们在这边跟这个企业们喊话，我们要看着镜头跟企业们喊话，对，可不可以帮我们就是多多加薪这样子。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